早安！我们又来到了晴朗的一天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就是要去乌来及那栋森林游乐区走走。好，那我们等等呢要去搭公车前往喽。那我们要准备出发喽 ，Go！ 好，那我们现在到公车站喽，我们要搭849，对不对？对，849。我们要搭849前往乌来。 好，那我们现在坐公车来到乌来喽。那我们等等呢要先去内东森林游乐区，那我们要出发喽 ，Go！ 那我们下车的这个地方呢，伴随着下面这条溪流呢，是台北的南势溪，非常漂亮。那我们现在来到了内洞国家森林游乐区哦。那这边因为是没有大众运输的，所以我们刚才呢是搭计程车过来。那我们要买门票，然后进去喽 ，Go！ 那我们现在来到了内洞国家森林游乐区里面。那我们现在在入口处的位置。那等等呢，我们会沿着就是这个南势溪的步道走，观瀑布道，然后呢会走到瀑布区这边看瀑布哦。走在就是这个森林浴里面，很舒服。然后旁边呢，就是听到溪流的声音，因为前几天都在下大雨，那今天刚好放晴，所以我觉得我们非常幸运。下面呢就是溪流哦。 这边的那个溪流很翠绿，真的蛮漂亮的。那我们现在走的这个桥呢是热水桥，那我们即将看到瀑布喽，瀑布，哇哦！那我们现在要走步道上去，从更高的一个景观看瀑布哦。哇哦！那离开了内洞国家森林游乐区，那再来呢，我们要往信贤步道前进。那我们现在来到信贤步道喽，那这边也是一个非常棒的森林浴步道，我们就要往前进喽。信贤步道是乌来这里的另外一条步道，那一样是沿着南势溪前进。那这边最大的特色呢，就是沿途会经过大约有10座瀑布哦，那就让我们期待一下吧。我们现在呢，在前方看到了一座小瀑布哦。
们现在呢，面前这个瀑布呢叫升龙瀑布。这前面的溪流真的很漂亮。那我们现在呢，走过这个吊桥，我们就走到这个步道的终点喽。那我们现在回到乌来喽。那我们等等呢会先去乌来老街吃中餐，然后下午呢我们会搭乌来非常有名的乌来台车，然后去喊乌来瀑布。那我们就要先吃饭喽 ，Go！然后我觉得吃起来就是有那种麻辣的味道，香香有辣椒味。你好，你是男生吗？我是女生。你看起来好乖啊。那我们现在要去搭乌来台车喽。我们已经可以看到台车的铁轨喽。嗨，大家好，我们现在要搭台车喽，我好期待，我很久没搭这个，真的觉得坐这个很好玩，真的，迷你很可爱，真的。我们要上车喽。现在坐台车，就我们在坐那个驾驶座的，前面就是那个台车。前方就是乌来瀑布哦。这里也是另外一个拍照的地方哦。我们现在已经回来那个新店捷运站了，我们现在要搭车回家。今晚的开心吗？超开心！哇，还带了很多伴手礼回家呢。对啊，超多，我太爱买了一大堆零食。好啦，大家拜拜。拜拜。